亲爱的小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上一期我们漫游了最美的乡村婺源，本期我们要去看看安徽的省会城市合肥。合肥是一座历史悠久的古城，有许许多多的名胜古迹。现在就跟着莫基姆斯一起去瞧瞧吧。小朋友们知道清正廉明的包拯吗？他不仅为官清廉，而且明察秋毫，任何复杂的案件经过他的审理都能水落石出，所以人们都称他为包青天。他的家乡就在合肥，包拯故居里端坐着他的塑像，小朋友们可以在这里深入地了解包公的故事。除了著名的包拯故居外，三河古镇也别有一番韵味。这是一座典型的水乡古镇，它完美地诠释了小桥流水人家的意境。小朋友们走在光滑的青石板路上，看着两旁青瓦白墙的徽派建筑，内心是不是也平静了许多呢？合肥除了名胜古迹外，还有许多造型独特的现代化建筑，最有特色的就是坐落在天鹅湖旁的合肥大剧院。它的波浪形设计与天鹅湖十分相配，就好像一颗珠宝安静地躺在天鹅湖的怀抱里一样。这儿的房间设计和音响设备都非常好，许多大型的演出都是在这里举行的。合肥还是一座非常重视教育的城市，这儿有许多著名的大学，像合肥工业大学、中国科学技术大学，这些学校发扬严谨踏实、低调勤勉的学风，为社会培养了无数的人才。小朋友们有机会一定要去校园里看看，感受一下那边的学习氛围。逛了这么多的地方，大家也都饿了，现在就让莫基姆斯来介绍一下合肥的特色美食吧。像营养丰富的老母鸡汤，令人回味无穷的臭鳜鱼，肉质细嫩的吴山贡鹅，以及香喷喷的鸭油烧饼等。关于合肥，今天就简单的介绍到这里。想了解更多精彩内容，可以在莫基姆斯漫游中国一书中寻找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